的选择，请开始。也算是熟面孔了哈，来 Tina 请开始。你好，我是 Tina， 然后讲话有气一点，好紧张。我今年24岁，然后我之前在美国有读过书，我有一个疑惑，就是我不知道你之后会不会回巴西这样子，因为我是一个家庭观念很重的人，然后我爸爸妈妈在台湾，所以我不可能会离开台湾。好，我。就是如果我的生意还不错的话，我就会留在台湾。如果不太好的话，我就要看看哪里就是有比较大的机会。就是当然不一定，所以以后就要看看一下。很难说，对，很难说的。他现在没有办法确切的给你一个回答。来，佳佳。嗨，你好，我是佳佳。我今年26岁。Hopefully you don't mind age. 哎，你刚刚说几岁？5岁 ，OK？ OK， OK， 好，刚刚好，刚好，耶！ Right in the range. 然后我现在是一个算是工程师，我是做系统管理的。哦，工程师 ，engineer，engineer， 好 ，OK。I do system system manager. OK. Yes. OK. And 我很喜欢就是拉丁，因为我其实接触过很多那种中南美洲也好。And actually, I've been learning Spanish for a very long time. And I 你也会讲哦。Yeah, huh? 讲两句来听听。Lo sé un poco español y quiero aprender portugués. Muy bien. Gracias. 那个西班牙语跟那个葡萄牙语有差，有差。可是我会，我西班牙语哦，你也会。所以其实用西班牙语跟用葡萄牙语是，如果不一样是没有办法沟通的。所以现在王子要问一个问题，然后做出你的决定。你的问题是，我会带你们去巴西，那个嘉年华，所以你们嘉年华，你们会带我去哪里玩？来，你带他去哪里？我觉得台湾最有特色的就是山脉很多，所以我应该会带你去山上，带他去山上看风景，这样看风景。我觉得因为嘉年华是 like a traditional like a cultural thing， 我会可能会带你就是来参加我们就是台湾过年。让你想那种感觉到那种气氛 ，let you see like the Taiwanese culture， kind of let you enjoy that。OK， 好，你有在台湾经历过这个中国新年的这个时间吗 ？Chinese New Year 有人带你去做一些很有趣的活动，放炮啊，什么什么这种有吗？我就是跟一些台湾的朋友一起吃饭。就是一起吃我们这个叫年夜饭哈，有一种团圆的感觉。准备好了？很难啊，很难。可是一定要做的，请开始。这是一个很适合跟老朋友告别的日子，最后为什么会选择 Tina？ Why？ 我觉得她蛮漂亮，而且她的身体好像巴西的女生的身体，我觉得还不错，是不是？我就说嘛，对不对？来，哇，这个在这边跟大家相处也有一段时间了，选到了我们的巴西王子。为什么？因为我觉得就是我对巴西南美洲的人印象很好。对对对，你刚刚有提到哦。对，然后我觉得他虽然就是我还蛮介意年龄的，但是他是虽然21岁，但是他看起来就是很成熟，又年轻又成熟的巴西王子，跟我们的老朋友 Tina
在这边在一起要去约会啦，恭喜两位。看起来还挺登对的呢啊，这个跟着巴西朋友去感受一下热情的森巴舞吧。王子的这位还是陪着你哦。真的还蛮 sad 的，因为我还蛮喜欢他的，我觉得跟他做朋友应该会很有趣。可是 Tina 是姐妹，我是我会祝福他，因为他走我其实也蛮难过的。终于嫁出去的了。真的怎样？就真的找到真的配得上你。我觉得有很好的感觉，所以我真的很高兴。今晚的约会大来宾，他们对于女生的心事非常了解，对于女人的心情更是透彻，因为他们不是一个人，他们是三个女人。欢迎 SHE。首先要先跟中间这位拥抱一下。哎呦，哎，这个好，我们都是屁，我都不被我得抱。你也不是普通的屁啊哈。我跟你讲，这个是有很深的含义的，这个拥抱有鼓励，有尊敬，有加油，对不对？你们两个好好的，我干嘛抱？我要抱你们，你们还把我推开了。没有没有，我很渴望你的抱抱。林啊，他有个林字啊，有林就可以抱，是吧？是哈林。好了，算了算了算了。哎，重点不是在这里啦，重点是三位合体，对不对？出新专辑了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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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里面有各位的作品吗？有。不好吧？啊，哎，我的意思是说，推下去。下礼拜你们都没人。被暴力。来来来。谁写什么歌？我们三个一起写。哪一首？哪一首？哪一首？不说再见。不说再见。你不会想听吧？啊？你不会想听我们唱？那我们去唱了。啊？你要品味看看吗？那个旋律是我们自己写的。我在这个场合，我能说什么呢？来来来来来来来，请请请。哎，等一下，我觉得你们有伴奏比较好，你们先唱，让他不要了，我觉得不要，我们可以清唱。没没没没，你相信我，你相信我，你相信我们可以。我不相信你。相信我。我为什么可以这么愤怒？哎哎哎，你干嘛那么愤怒啊？你们都尽量不要掉下去。还是我站在下面骂你，我比较安全一点。可能会啊。没有，我跟你讲，这样子好了，先来一个清唱版，好了。拥抱那么真切。眼神不曾改变，原来我们对彼此一样想念。今天不说再见，不让你有机会食言。就算分隔很远，爱一直连接到永远。我跟你讲，你为什么？你有一半把一个人唱三个人的歌吗？你一个人有办法唱自己的合音吗？我告诉你，我可以同时唱歌、打嗝再放屁。哇，好强啊！没有，这次有什么了不起的？我告诉你，哎，这不好意思啊，这个通常要说一点场面话。嗯，不过刚刚真的有练的感觉。不是有练啊，那是个 gift， 天赋。我给你两巴掌 ，gift。终于。
你有练，你就对不对？你就说，哎，我们是很认真、很努力的。哦，原来你们不用认真努力就有这个成果吗？不可能嘛，对不对？好了，今天其实也有很多需要你们帮助的朋友，是他们站在这里，表示呢，他们人生里面如果再多一点点。就很棒。我今天的 Kimi 也可以去，有一个位置可以。哎 ，Kimi 那个位置是你去那边站。你们排挤他？没有啊，你们了不起啊？你知道吗？你们了不起啊？我跟你讲，对啊，想要啊。那个 Tina 哈 ，Tina， 嗯，我下次帮你做一集。只有你一个人的好，那你就挑个100个男生让他挑是吗？对对对，哇，这真的是很难的，肯定要10000个哎，还会挑不好挑，是谁挑谁？哎，谁给我按灯啊？啊，你还没有人男人出来你就给我按灯，好，你先感受一下那个感受哈。然后呢，今天我们其实有几位老朋友，他在这边其实也很勇于表达自己。哎，我真的都有在看。你说几个？我本来今天就是有备而来，我就是要指定 Ashley， 我想要跟他讲。他被选走了。就他被选走的时候，我很感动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知道他从第一集到现在，然后他有一集不是不是哎，你回来了。他觉得那边不好站吧？不好站，对不对？啊，紧张，紧张，对对对。然后他也不是有一集，他跟他的好朋友一起被选到啊，对。结果他那时候哭的时候，我好心酸哦。应该是又开心又难过。就是那种感情，就是那种情绪很复杂。然后我就想，我今天来，我想要跟他分享，我想要告诉他。没关系。对，结果他别人分享。对，结果他就被选走，我就很开心。我们有老朋友在这里，来，我们从这个老朋友选了几个，这个大家比较有印象的朋友，是，来抽签，看看哪一位有福报。能够被你们宠幸啊！宠幸，我是皇帝啊！来，我先抽，你先抽，你先抽。好，来念一下哦。哎，琪儿，哦，饶舌哥，哎，琪儿，他说他参加约会7次，刘登被拒绝3次。他的个性特色就看似文静，其实是个大女人。其实是个笨女人是吧？没有大女人，大女人好，琪儿哈。怎么样？你怎么样？大女人，你可以告诉我们，你会对男生怎么样？没有，比较有主见这样子。哦，对对对。你喜欢下决定？我讨厌男生龟毛。哦。对，就是我不喜欢。跟你好像也蛮像的。跟谁？对，我也不喜欢男生啰里吧嗦的。嗯，是。对。我比较男人婆了。哦，男人婆。我也是有一点。超像的。你怎么样？来这边交朋友啊？还傻傻的。没有啊。怎么样？你们觉得？没有。你觉得要互补？还是要相同的好，没有，要不然就是比你更狠、更凶的男生。哦，他这种个性就是要找一个男人治得住他的那种。哇塞，对不对？就是拿鞭子啪啪。你是不是喜欢那种，就是男人就是有黄灯一定要闯过去，然后不要悠柔往那边踩刹车丢毒那种？那是你自己吧，你先讲你自己吧。你是叫人家玩命啊？我们是王子的约会。没有没有，因为有时候真的就是还王子带你上天堂。嗯。就是好的王子，坏的不要接啊！坏的不会被选到嘛？啊，对对对。你觉得呢？如果这个男人比你还有主见，什么事出去他就说，我们今天就去吃这个，巴拉巴拉，全部帮你搞定，就什么都听我的就好了。你是喜欢这样吗？还不错，可是我觉得就是还是可以跟我沟通一下，再做决定会比较好。那我觉得可能是因为你不懂得装小女人。其实我觉得跟男生交往的时候，因为男人是很有自尊心的动物，对对，所以其实在座的每一位都一样，没自尊，没有，你冷静一点，现在就在男人那边。不是我，怎么你怎么样？你怎么样？我们男人就是这个样子，我告诉你，你们男人。你笨嘛，来，不是，我是说，其实像比如说现场每个女孩子都一样，我觉得有时候男生出来的时候，他今天会来这个地方，他就表示他有诚意要交朋友，所以有时候你们的可能言语上面不要太过于不给人家留情面，可以再更委婉一点，包装一下。对，其实讲话真的要有艺术，对，要不然其实你真的就一直留在这里，真的。对啊，我就是直接告诉你，就是会留在这里，真的。对，我觉得与人相处都是这样，因为其实我自己本身老公他也是一个蛮要面子、有一点点固执的人。嗯，可是我就觉得说，如果我可以最后达到我想要的目的，那中间有一点弯，有一点迂回，又有什么关系？其实没有关系的，在这一秒钟，他很像觉得，其实是我的意见为主。可是到最后，有点如你所愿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哦，好聪明哦！我觉得是要这样，对啊，这绝对。你这样讲出来以后，这招会不会不管用了？老公，没关系，我们都是节目了。厉害厉害！
是讲给他们听的。简直就是一个欧巴上出来，厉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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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哇，你看，学到了学到了。对呀、啊，就算老公看到也不会不爽，对对不对？我觉得是很多相处你可以多用一点脑去思考，不用逞一时的心直口快。那我可能就是太直，所以真的就是这样。对，再看哪一位幸运儿可以接受你们的指教。佳佳就是你，参加约会大概两次，留灯被拒绝七次，他的个性特色，洋派作风，不拘小节，又爱高空弹跳，给机会最多的求爱女王就是佳佳。哦，佳佳是这一位，佳佳，哎，谢谢。就在隔壁啊，就在隔壁的就是佳佳。那边是风水不好，就是一种缘分。原来那不是一块风水宝地啊。嗯，你上一段感情是怎么结束的？因为我搬离开了美国，远距离，所以其实你们没有什么问题了，应该没有什么问题。你这个比较，这个有点难处理。他那个就是缘分还没到，对，这就是应该没有什么大问题。哇，你有一点敷衍的感觉。没有啊，他是风水一下缘分，他自己的心思，他心里话。你根本在讲你自己。他也没有什么问题，但就是缘分未到。是这样子吗？你觉得呢？你啊，这样子好，你自己分析一下，你觉得问题在哪里？因为第一个在就是在国外长大的，可能他们会觉得个性就是作风不太一样，对，不太一样。然后第二，因为我长得就比别人大只一点，所以台湾男生可能对这个，对对，这个也会有感。女生很多人喜欢啊，对啊。其实说老实话，他不算大太大只，没有，他还好。其实你真的还好。电视上播出来的时候非常大。那电视机前的朋友，他其实本人没有很大，对，谢谢。对啊，而且哦，对，很多人可能是从电视上遇到他了哈。对啊。那你觉得一个是比较作风洋派，一个是身材比较大只，这是问题吗？我觉得不是问题啊，是。可是如果你会介意你自己的外形是这样子的话，那你就让自己结实一点，更 fit 一点啊。运动。他可能自己自信就来了。对啊。我觉得女生的自信有时候真的是就是来自对自己的自信，你看起来就会发光。对，虽然她也许一开始觉得哎，我其实不错的，可是，在经历好几次被拒绝状况，她开始自我怀疑，对不对？对对对，会这样。对，先把自己弄好，整个状态。你要肯定你自己，全世界你是最独一无二的。然后呢，真的懂得欣赏你那个人，才是你值得托付的。有眼光，真命天子。所以你要自我肯定。赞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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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看，对你女生的见解真的就是不一样。我们男生可能很多都是肤浅。好了，没事啊。笑话抖得不错吧？我真是开心了。哎，你眼睛泛泪光了，你好危险哦！我还流鼻涕呢，泛泪光。各位同学 ，S H E， 三年之后合体的新作品是已经问世了，对不对？对。但是其实我很想推荐专辑里面有一首歌叫做《明天的自己》。你不要再唱一遍，我没有要唱，我推荐给在座每位女孩。明天的自己，对，适合这些的女生。还有像女孩、女人都很适合，就是大家稍微听一下。因为明天的自己它是很鼓励的，就像一个好朋友在对你说话。因为它歌词就讲说，你希望明天的自己像一道彩虹，还是刚淋过雨？这些东西都决定在你们心里。你今天要先自我肯定，然后认为自己是很优秀、很棒，你就会散发出很棒的磁场，然后你就会吸引到对的人。对，然后放宽心啊，对，因为我觉得有时候缘分就这样，你也强求不来，急也没用。在这段时间，你可能没有男朋友的作伴，可是你有很多好朋友，有家人的陪伴啊，就珍惜这个时间。是，好的，希望在场所有的女生都能够像彩虹一样发出属于自己的色彩。主三位，发出最耀眼的光芒。你想下次谁？王子的约会实况下段登场，风雨无阻房车接送的约会，与紧紧拥抱的机车约会，哪一种约会更浪漫？您不能错过的王子的第一次约会，广告后真相上映。王子的约会，中部来相会哦！12月22日星期六，台中中友百货一楼广场，欢迎中部地区的单身男女现场踊跃报名哦！世上最珍贵的是什么？梦想、时间，还是梦寐以求的名车？这些是最珍贵的吗？真正珍贵的是知己。
朋友、家人，那些每天陪伴你的人，才是最珍贵的。永远相伴，金门高粱酒。这么嫩，是不是像刚敷完面膜？是十片面膜哦。全新露得清晚安冻膜，整晚提供十片面膜高效精华，一早醒来，肌肤水嫩透亮。一碗十片面膜精华，哎，我的晚安水嫩肌在露得清。地层在呀我的，哼，在无奈的，在呀我的，在无奈的，宝能治。